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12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方家伟。科技引领教育革命，而科技赋予的科技教育将是未来接轨的重要关键。因为疫情影响而延期办理的花莲未来教育科技论坛，12号是在花莲新天堂乐园盛大的举办。县长徐祯伟、远见杂志创办人高希君教授都出席分享了科技教育的观点。现场有来自全国400多位的产官学界领袖齐聚一堂，期盼透过研讨会来建立教育的基础，培养孩子面对未来的能力。一个社会没有和平，将会是五大皆空。远见天下文化事业群创办人高希君教授表示，社会的松绑、开放、经济发展及教育将可孕育出文明，但最重要的关键仍在和平。没有和平，一切皆空。而有限的资源应该投注在教育部门，而非购买武器。战争没有赢家，和平没有输家，教育会让所有人都成为赢家。如果在任何场合我要讲教育，我几乎是不断地重复讲，这个教育可以扮演，或者教育有7个。第一个，世界上没有一个国家因为教育落后而社会进步的，世界上没有一个国家因为教育支出太多而财政破产的，世界上没有一个国家因为教育属于少数人而社会安定的，世界上没有一个社会因为教育制度受到政府严格的管制而能有创造力的，世界上没有一个社会个人如果不受教育而他能够获得幸福的，世界上没有一项支出比投资教育来得更迫切。县长徐祯伟表示，教育力对于提升国家国力可谓重中之重。诚如高教授所言，国力不等于武器，强国必先强种强根，教育在其中最为值得、最重要的投资。因此，花莲县政府每年在扣除法定预算外，教育预算占比将近50%，培养孩子成为顶天立地的国家栋梁。徐县长也特别感谢前县长傅昆萁的前瞻远见，为花莲教育政策奠定稳定的基础。而教育力其实就是一个强国必须强种，更必须强根最重要的投资，这个投资绝对非常非常的值得。花莲在每一年我们的教育预算里面扣除了法定预算，几乎每一年都是占了50%。这个前瞻的预算的规划分配，我要在这里要谢谢傅昆萁前县长，在于教育擢升的力量非常非常的深远，将全县国小国中的所有的孩子的大大小小的考试科目把它整个数据化，而这些数据化整个工程其实为的就是要让我们的老师、孩子以及家长能够知道他的文理的学习的方向以及他的文理学习的强度弱度在哪里，能够让老师能够给予最佳的时机来辅导，而能够让家长在这个家庭教育以及在很多的生活教育领域里面可以因为这些数据而协助家长去安排我们孩子的课后的学习或者是生活经验的加强。徐祯伟也说，为培育具有国际视野的优秀人才，花莲县政府推动公费留学政策，让学子与国际接轨，积极倡导亲师生平台，透过科技力量、大数据分析及丰富学习课程，发掘孩子潜能，协助师长培育学生。花莲县政府透过了科技教育翻转困境，将花莲打造为孩子学习的乐园，银发族安居的天堂，青年才俊奋斗的基地。记者林杰，吉安乡采访报道。